地名的转型正义。苏花公路中都站南澳的边仔，有一个挖海的小庄社，在地名南娘仔。我伫遐出世大汉，到甲读册捌字，才知影遐的行政地名叫做朝阳里，甲南娘仔完全斗袂捌。我想袂通，是安怎汉字写朝阳里，台语讲做南娘仔？后来听大兄讲，迄是日本人学了咱遐的海影，水甲亲像花，得甲好南娘仔即个名。日本汉字写做浓缩，毋过南娘仔的名煞无伫行政地名内底使用，连宜兰人嘛真少人知影朝阳里就是南娘仔。台湾是有外来者侵入，为地名就通看出相同的压迫。一个是统治者为着家己介意，也是政治目的，改变咱的地名。即款地名嘛，常在因为换人统治，就互改来改去。另外一个是台湾人硬要用汉字写，安尼记落来的地名，除了音咬走进去，佫会互汉字字面的意思扭曲。400外冬来，咱的地名互改甲失去土地的原味，拍断文化的连结。咱举一寡地名做例：一、外来统治者号的1.1，荷兰时代野柳原本的意思是鬼仔的海角，这是西班牙语，是唐人甲写做汉字的。1.2，这是王朝安平，是郑成功伫泉州的故乡。元朝坚定左营、后硬、右昌，这个拢是郑成功军队屯垦的所在。1.3，清国时代，因为无关心台湾，除了行政区较少政治性改名，毋过民间大量用汉字来写平埔族语号的地名。1.4，日本时代用日语音汉字来写平埔族语号的地名，像艋舺、打狗，嘛有新号的，像乌加亚妈。1.5，中华民国流亡来台湾，若无感谢台湾人收留，佮甲咱吞打，地名大量中国化，一世界拢号中山、中正、中华的名。台北、高雄的街仔路变中国缩小版，像西藏路、吉林街、辽宁路、福建街，佮有用中国人的名来号的，像成功、永福、定和、曾子、阳明。二、地名用汉字写，意思会歪出来。2.1，台东的鹿谷梅，意思是南地。2.2，屏东的蒙无路山，意思是蒙无路的山。慢慢讲写做慢慢，则讲慢歹听，加改做慢鸾。你讲意思是阿立祖的所在。2.3，台南嫌几啊山积水，加改做贵珠山。麻豆是甲西拉雅语的马达凹夹做伙来号的。2.4，家人意思是加达加兰族。2.5，高雄的阿莲意思嘛是阿立祖的所在。台湾长期受外来政权统治，佮受汉文化洗脑，袂记得家己的祖先文化、语言、土地，尤其地名、语言是逐工伫看、伫听的，安尼袂输继续伫骗、袂混淆，一直袂精神。所以地名正义、语言正义，拢应该爱讨转来。即马地名正义较少人伫讲，当然有的地名因为使用的时间久来，已经歹讨啊。毋过咱还是应该来讨论，要安怎脱离汉字的束缚。若无，就算主权问题解决，汉字嘛会继续扭曲甲扰乱。
笔者认为，咱着爱先做地名的转型证据，建国才有意义，主权才有保障。